曾为了钱拒绝林志颖而嫁富豪，连生两个女儿却惨被家暴，如今45岁，看上去让人心疼。林志颖一直是娱乐圈的不老男神，现如今更是有3个儿子，家庭美满，事业也是蒸蒸日上。林志颖公开过的恋人，除了如今的妻子，还有昔日的女友林心如。此外还有一个人，两人一起合作过电视剧，林志颖被他所吸引，追求了很多次，都被他拒绝了。那时候的林志颖名气不大，他就是叶蕴仪。叶蕴仪在和林志颖合作过一次之后，林志颖就对他一见倾心。只不过叶蕴仪可能觉得林志颖当时名气还不大，所以给拒绝了。之后闪婚嫁给了一个富商。不过在为富商生下两个女儿之后，却惨遭家暴，最终实在忍受不了，叶蕴仪选择了结束这段婚姻。离婚后的她独自一人抚养两个孩子，没有经济来源的原因，经常为了钱而奔波潦倒，选择复出娱乐圈，可是早已经没了当年的名气，只能接一些小角色来维持一下生活。近日有网友拍到叶蕴仪的照片，现在45岁的她看起来像个年迈的老奶奶一样，实在是可怜。也希望老天能够让她以后的道路好过一些吧。反观林志颖，还是像以前一样的意气风发。不知道现在的他看到昔日苦苦追求自己的林志颖，如今是这样的家庭美满，他会不会后悔当初拒绝他的决定？说说你的看法吧。叶蕴仪，出生于香港，香港女演员、女歌手、艺术家。香港影剧圈在80年代末崛起的玉女明星，以清纯可爱形象出道，13岁开始拍摄广告，随后踏入演艺圈，演艺事业在香港、日本、韩国、台湾、中国大陆以及亚洲各地都有不错的成绩。